级好玩。嗨，大家好，我是 Celine。我决定用一个非常荒谬的方法来开场。我现在呢，正在参加墨西哥的亡灵节。如果你有看过迪士尼的可可夜总会的话，是一定会知道这个节日，就是他们把台湾的清明节弄得很像一个很盛大的庆典。后方先就是游戏，然后大家都在狂欢。这个亡灵节甚至还没有开始，现在只是一个小小前菜而已。我已经觉得超级无敌宇宙好玩。有些人可能会以为要去到墨西哥的最大城市，也就是墨西哥城过亡灵节，但其实呢，大家都是说瓦哈卡才是最好玩的。那如果你看过可可夜总会，然后你很好奇整个亡灵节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的话，就跟我一起好好享受这个节庆吧。我去游行了。在每年墨西哥的这个时节，世界的边界似乎悄悄地变了薄了些。蜡烛的微光、显眼的万寿菊以及祭坛上的气味，都在告诉我们亡灵节到了。有些人会说亡灵节像是墨西哥版本的清明节，但不一样的是，在这个节庆中，人们不只是回忆逝去的人，更是在庆祝他们曾经在我们生命中留下的印记。看鬼的重点不是鬼很恐怖，而是我还在陪你，我没有忘记你。准备好了吗？那就让我们一起看看这个既温暖、快乐又神秘的传统节日。亡灵节的主庆点是11月1号跟2号，但在瓦哈卡整个节庆其实在几天前就会展开。于是这一次我选择在10月28号展开这趟期待已久的旅行。欢迎我在瓦哈卡的旅伴，门牙缺了一个角，谢谢。其实真的看不出来，要照高天下去，还是很可爱的。今天呢，在市场吃烤肉，现在已经整个都很有那个亡灵节的气氛。因为我们其实主要想要画脸的日子是3天后，就是最大的游行那一天。所以我们从今天开始会慢慢看我们喜欢的画家，然后有喜欢的话就再跟他订。是有花香的吗？真的哎。所以我们如果要带的话，可能也是当天买。我觉得我应该蛮适合的。Open 酱，超可爱的。这个应该会很好看，我觉得会很好。对，所以我觉得我们的顺序应该是先选好服装，然后再用服装去搭要化什么妆。我猜这件要5000啊，不对，更改2000。那你猜中的话就你买，那我穿完卖你。你穿什么？¿Cuánto cuesta? 10,000。1万。还好都没猜中。Gracias, muchas gracias。漂亮，希望你可以找到有缘人。耶！这里是一个到处都可以让你留念拍照的地方。然后我刚刚跟他拍照，就选了一个就是这样。Let's go. Cheers. 我身后就是瓦哈卡这边最主要的一个广场，然后这个呢就是瓦哈卡的主座教堂。这个小镇其实是很经典的西班牙殖民时期的小镇，所以整个镇上都是5颜6色的彩色的小屋。刚刚一到这个广场就想说来飞个空拍，然后刚刚飞上去的时候呢，就是刚好拍到这个主教堂被染得有一点橘橘的，然后你可以看到就是整个镇上是有点雾气缭绕，你也可以从天空中看到这边的小屋，其实上面有很多的彩色旗子，很可爱。在亡灵节的季节里，瓦哈卡的空气像被晨光轻轻擦亮。在日出时分，第一缕阳光落在石板路上，整座城市仿佛从梦里慢慢醒来。
纸雕旗在微风里飘着，暖金色的光线穿透剪纸的孔洞，在墙面投下细碎而跳动的影子。在街上，你会看到处处都是色彩斑斓的骷髅头，大的、小的，屋顶上的、电线杆的、招牌上的、糖雕的、陶土的、手绘的。而城里四处都有亮橘色的万寿菊，那是一种为思念而盛放的花。人们相信它的香气是引路的讯号，它的色泽是王者能辨识的光。街上的万寿菊像是写给王者的邀请，请回家吧，我们一直在等你。在这样的日子里，仿佛整座瓦哈卡城市都在与记忆对话。跟你们说，我超级喜欢这个广场的转角。你仔细看呢，就会发现这间餐厅的2楼，每一个窗台都是骷髅头，而且大家的动作都不一样。然后像是那个可可夜总会啊，大家如果有记得的话，就是它动画里面有特别画到说，有一座通往人界跟灵界的桥，然后那座桥是橘色的。然后当时我特别回去看，就是它下面其实就是万寿菊的花瓣。这部电影他们在准备的时候啊，其实走访了很多墨西哥的小镇，但是大家都说，就是他们其实参考了很多瓦哈卡的元素，所以才会让就是瓦哈卡突然变成一个这么有名的一个小镇。那如果你跟我一样是在亡灵节的时候造访瓦哈卡的话，我强烈的建议你可以再选一天，就是清晨的时候来逛一逛，因为我觉得今天感受到的主广场跟昨天傍晚完全的不一样。现在才早上9点不到，就马上有音乐的声音哎。会租车，但是因为我这一次主要就是在市区移动，然后这边没有 Uber， 但是可以载滴滴，就跟 Grab 在东南亚一样，是可以叫到汽车或者是机车。Hello， 哇，这里的人都超好的，然后他们都不怕进口。这个机车也太好了吧，他还给我遮阳，非常优秀哎。今天下午的行程呢，我跟露露决定要来画脸，然后等一下去拍照了。期待你等一下变身咯。没问题，试给你看。我要来尝试我的第一次画脸了。This 比我想象中快蛮多的，大概花了不到半小时。他画得很精致哦，哇！我的眼睛现在变亮亮的嘞，哇！质感跟刚刚完全不一样哎 ，beautiful。拿命来，要钱要命要内裤，烂命一条，内裤3条。烂，化好妆马上来追游行，加入死亡列队，加入。亡灵节时，墨西哥人会画上骷髅妆，但别误会了，这跟万圣节的扮鬼吓人要糖果是完全不同两回事。骷髅妆的传统可以追溯到阿斯特克与萨波特克时期的祖灵信仰，并融合了天主教的亡灵节教义与墨西哥的艺术文化。这里的人相信死亡不是结束，而是生命循环的一部分。骷髅头象征灵魂转化、重生与祖灵的连结，它代表着身体会腐坏，但灵魂依旧存在。而大家常见的死亡女神拉卡特丽娜是一位身穿华服、妆容鲜艳的骷髅女神，代表着不论贫富、阶级、颜色，最终我们都会成为骷髅，象征了死亡面前人人平等，也成了亡灵节时最受欢迎的装扮。而画成骷髅头不是为了吓人，这是他们与亡者交流、欢迎他们回家的仪式。有糖果，去接。
们在网络上有查到说，就是有一种面包是他们在亡灵节的时候一定会放在祭坛上给亡灵一起吃的。这个亡灵看起来很享受哎，它都放一个人头在上面。你说这个面包的名字叫啥 Pan de Muerto Salud。哇，跟传说中的一样，非常的干，亡灵的味道。还好刚刚吃满了小锅。我在网上看到，就是这个亡灵面包的来源是呢，以前阿兹特克人用心脏来当做供奉给神明的东西，然后后来欧洲人来殖民之后，就觉得你们这样不行，然后他们就说，好吧，那我换成面包。这么好沟通，好像是这样。心脏不行，面包不行。那我们马上换。今天应该先这样子，不然内容会太长，影片会被1个小时。那我们要怎么那个附近？给你说啊，你决定啊。这样就这个是公共祭坛。可可夜总会的时候，大家不是都会在每个人的家里放上祭坛，然后放上很多人的就是家人的照片嘛。在这边看这个祭坛，其实有一种蛮平静的感觉。他们把恶魔的形象也画得很可爱，对吧？变成恶魔的话，就是那个倒在那边。那你是哪一个？我是抓绳子的那个，想要往上爬，然后你可以把我弄下去。我这么坏哦，我的形象我觉得你是这样子的。要不要吃糖果？谁准你上来？我顺便 review 一下，我觉得这台相机的夜拍效果确实是很不错。之前带那个 Go 3S啊，我是不太可能就是拿来夜拍的，但是这台 Go 潮可以开它的 Pure Video 模式，还是可以把我美美的脸拍得很清楚。它这台也可以开那个智慧人声增强模式，所以我的人声在这么吵的状况下还是听得到。你们大概在1个小时前就说要回家睡觉，我不知道。好好玩明天。今天早上呢，我们来参加一个我觉得非常有趣的 walking tour。可以看到我现在在的这区街道啊，其实跟我们前2天待的那个老城广场的氛围非常不一样。老城那边呢，就是还是比较多以棕色为主，但是这边真的是各种很可爱的颜色。会来到这一区呢，其实是我跟露露参加了一个就是免费的 walking tour， 主要带你认识瓦哈卡这边的街头艺术。从古城区往北走不久，就会抵达 Xochimilco。这里保留着18世纪的彩色小屋、石造路跟蜿蜒小巷，也约聚集了许多艺术家跟手工艺工坊，也慢慢成了最具在地位的艺术街区。当地居民跟政府合作维护环境，保留老建筑。整个街区最醒目的就是遍布的壁画，有的致敬亡灵节跟原住民文化。这座墙上面呢，就画了亡灵节的元素，有蜡烛，有万寿菊，然后也有祭坛。我的妈妈她的灵兽马斯高跟万寿菊，全部的元素都可以在上面找到。有的呈现社区的女性、织工与大地的力量，也有艺术家用色彩谈论环境与社会议题。If you find one, 2, 3, 4, 5, 7. 8. And the correct answer was 7 faces. Okay. Let's count. The green one there, 1. The big one, 2. The orange one here, 3. The sun, 4. Right there on the top, we have 2 looking between each other, 5, 6. And if you put everything together, they are making a big 2个人看对方的。只要看到房子上是有涂鸦的，他们都是一定有跟政府申请过的，否则你是不能够随便更改，就是这个房子的外观的。然后你会发现这整条的房子啊，就是每一栋都只有2个颜色，他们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维持整个市容的和谐。几乎每个作品呢，你旁边都可以找到一个 Instagram 的账号，就是每一幅画正常来说都只能保留3个月的时间。这边的 government 会去看说你有没有就是获得好的反应，就是有没有足够的游客喜欢你的作品。那如果有的话呢，
就是他们才会让你的画继续被保留。就是有点像是你的 IG 一定要获得多少以上的 like， 就是他们才会觉得是一个好的作品。对，其实是一件压力有一点大的事情，但同时也是可以给不同的艺术家，就是有足够的机会可以去创作啦。也有可能你们到时候来看到的跟我现在看到的其实是不一样的作品，就他们的市容也可以一直更换。哇，这个好漂亮哦！Do you remember my Chinese name? No, I was. It's okay. Xia Xin. Oh no, It's I'm hard, so but bad it's with okay. names. Celine. Yes. 刚参加完这个 walking tour 呢，直接跟你们说，超赞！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棒的认识这个城市的方式，而且这个 tour 它其实是免费的。如果你觉得 OK 不错的话，就给个100墨币，其实就是200台币而已。所以我刚刚是因为我有拍摄，所以我刚给了他200。他其实也跟我们介绍了很多跟亡灵节相关的文化。前几天在游行的时候会看到人有一些不同的装扮，代表不同的意思，他们是什么样的角色。他人超级好，然后我们刚好加上 IG， 他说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再私讯他。我真要说谢谢我们的客家露露介绍的这个 tour， 很棒的 tour， 因为我原本是习惯在 Airbnb 上面订，然后都是1000多块，然后他就说这很贵。没有，因为每个城市都会有就是 free tour， 然后对，它会有不同类型，比如说讲历史的讲像这是 street art 或者是 food tour 然后通常都是以就是给小费为主。因为他们也是会想赚小费，所以他们就是真的讲解的非常的用心。那会把他的就这个 tour 的连结就是放在影片底下，然后大家如果来瓦哈卡的话，我建议可以在参加亡灵节之前先来参加。然后就可以问爆他。今天呢，参加了一个 food tour， 超级不推，所以就完全没有要推荐给你们的意思。然后完全没吃饱，但是现在来吃了一间还不错的路边摊，它是炸玉米，炸过的 tortilla， 然后配上 guacamole 跟洋葱。这个呢是墨西哥也很有名的传统料理，叫做 pozole。然后它其实就是玉米汤，但是它的玉米是这种很大一块的这一种，也是跟我们台湾吃到的玉米是不太一样。刚好在拍影片，加油！他刚刚在看着我的后脑勺，就说是舍令吗？对，祝你顺利。我一直支持你，很开心见到你，太开心了，看见你，拜拜，拜拜。很可爱，谢谢大家。我顺便跟大家说，就是我就算是大素颜长得很丑，还是可以跟你们拍照。那门牙少一颗可以吗？如果你的到时候门牙可以啊。反正我不管怎么样，你们都爱我吧。好啦，我来吃饭了。我再把这间店贴给大家，我觉得还不错。现在是10月31号的早上，今天应该就会是整个大游行发生的日子了，所以我今天跟露露早上就想说各自休息，要保留体力。那我现在呢就自己来到住宿附近的咖啡厅吃个早餐。这间店呢现在也是有非常多关于亡灵节的装饰，这个就是大家在可可夜总会会看到的祭坛。这个叫做糖骷髅，是他们会为亡灵准备的点心，然后放一些水果，可爱的骷髅头。然后很可爱，我想说这个人应该蛮喜欢喝酒的。他们这边放了一大堆酒，我其实原本以为祭坛只会发生在家里，但是这次来才发现，其实路上啊，或是像这样子的餐厅都会摆饰。所以我在猜，这位先生应该是这间餐厅的老板之类的。趁今天早上比较有空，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我超级常被问的问题，也就是我都用哪些器材来旅拍？画面其实非常丰富，但是我的器材其实非常的简配，总共只有3样。对，首先就是一定会带的单眼，再来是我用很久的 A7S3 跟一颗全新的镜头20-200。这个镜头呢，其实是我出发的当天才冲去拿的，因为它就是最广，可以拍到20，可以拍到那种广场的全景，200端就可以拿来拍很多细节，像是万寿菊啊，然后骷髅头啊，各种旗帜的装饰。这颗旅游神镜呢，就是之后我打算会出完整的影片跟大家分享，因为单眼毕竟还是比较小众的一个客群。
那第二个器材呢，就是这一台，我之前有拍过开箱评测，然后也有发过超多 reels 的 X5。我觉得360在亡灵节的游行超级好用，像前天晚上就把它举起来，举得高高的，就可以用假空拍视角拍到前面的队伍、后面的队伍，然后也可以拍到我自己在跟当地人狂欢。那第3台呢，就是我现在正在使用的 Go Ultra。我已经带它旅行好几个月了。我先说，其实这一台它并不是Insta360他们所出的画质最好的相机，但我这一次会选择使用它的原因，是因为它真的太方便了。先直接秀给你们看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主镜头可以像这样子拆下来，这个小方块的主镜头呢，可以拍到4K 60帧，对旅游影片来说是非常够用的。它在装起来的状态呢，其实就跟大家比较熟悉的 GoPro Action 或是 Ace Pro 一样，就是一台像这样子的运动相机。像我这次有很多画面是放在自拍杆上用的。那在 Ultra 呢，跟他们家的 Ace Pro 一样，是有一个翻转萤幕的，所以我要自拍的时候可以非常清楚看我画面。这部分的用途大家应该蛮熟悉的，我就不多说。但我觉得它最厉害的是拆下来之后，这个四方方的小东西呢，主打的是可以让你解放双手拍摄，也就是说，你不需要拿相机，你也不需要带脚架。刚刚有示范过嘛，就是这个主镜头呢，可以直接吸在 Action Pod 上面，但它呢，也可以拿来吸在任何有铁的平面上。像我直接在瓦哈卡就可以很轻松的找到一些电线杆啊、消防栓啊、铁窗啊之类的，吸上去可以拍到自己散步的画面。那如果你喜欢拍摄一些居家场景的话呢，你可以直接吸在冰箱上面。如果没有刚好有一个铁可以吸的话呢，你还可以使用它超级方便的配件们。先讲我最喜欢的呢，其实是这个吸盘的配件，用它就可以把你的 Go Ultra 吸在任何平面上，像大家很喜欢拍的飞机，可以吸在那个荧幕上，或者是吸在窗边嘛，然后跟任何不是铁的墙面。说到这一点呢，我就想要特别夸奖一下Insta360，我觉得他们在设计配件上是真的非常用心，因为他们前几代的这个吸盘啊，就是它是整片都是粘贴式的，那虽然说可以重复使用，可是你用久了之后还是有点失去粘性。但他们这一代呢，就把它改成就是有点吸盘式的，它外面这边是粘的，然后中间就是那种你看到按下去可以吸的。所以呢，我示范这个给你们看，像在这一种平面上呢，我可以像这样多压几下。因为它中间是一个吸盘设计嘛，所以就连这种不是完全平的墙面，还是可以把它粘上去的。那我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拍我自己吃饭。所以比起以前呢，其实我现在更常使用这个配件。还有2个很实用的配件呢，一个是挂绳，你可以这样子藏在衣服里面之后呢，把相机吸在胸前就可以拍到胸口的视角。再来是很多人喜欢使用的这个帽夹，把它架在帽檐上之后呢，我就可以把它吸上来。对，然后这边呢，你就还可以自己去调整你要的角度嘛。比方说，我现在想要拍自己吃这个优格碗，我就可以用它来监看这个荧幕，调一下角度。OK， 这样差不多，然后就可以拍自己吃饭了。看过蛮多家长呢会给小朋友带，然后就压到这样子，就可以拍到那个小朋友的大头宝宝视角，就还有很多很有创意的玩法啦。我去年一个人去尼泊尔的时候呢，有介绍过他的上一台 Go3S。那我觉得他这一代其实解决了蛮多上一代的痛点。首先是夜拍能力，我觉得进步非常多，因为它的感光元件现在变成跟 X5 一样的1.28%，几乎是上一代的快要2倍大。也有像前几代一样加了 Pure Video 模式，让 AI 帮忙降噪。对，前2天的游行画面，你们应该可以感觉出来，不管是 X5 或是单眼，或甚至是这么小台 Go Ultra， 其实都可以拍出没有噪点的画面。我觉得值得给一个大拇指。那之前有提到它蛮容易没电的，这一代呢，因为它的机身有稍微大一点，所以这一颗呢是可以拍到70分钟。那加了这个 AirPods 的续航模组呢，也可以拍到140分钟，确实是比上一代多了蛮多。但老实说，对我这种从早拍到晚、大量在拍 Vlog 的人来说，我觉得还是有点不够。而且它不能换电池，这是我希望Insta360下一代可以解决的问题，我就不用再用行动电源充它了。再来，上一代还有一个大缺点，就是它不能装记忆卡。那这一代的镜头的角角这边呢，是可以塞记忆卡的，所以你要装64G、128G、512G 都可以。然后过档的话，你也可以直接用记忆卡过，我觉得非常的方便。再来，它跟上一代一样，是可以用那个苹果手机的寻找功能的，所以你真的把它吸在这边忘记的话，也不怕弄丢。
那大家在看到这支影片的时候呢，应该正值印象360的年底促销时间。影片里面有提到的 X5 跟这台 Go Ultra 还有其他的机型都是有优惠的，详细的优惠资讯大家可以到资讯栏去看文字叙述。那记得要用我的链接购买，就会有额外的赠品哦。好的，我要继续吃早餐了。大家下次见到我的时候，应该已经是完整的游行装扮了。待会见，弄不掉。现在这样漂亮吗？超漂亮的，很漂亮。就原本是想要最后再直接给大家看成品的，但是我真的觉得很荒谬，我画成这样子，还有粉丝认得出我，而且还不止一个。刚刚已经有好几个经过，那就是Celine吗？我看我真的是画成灰，你们都认得我，我觉得好厉害。请问你们刚刚是怎么认出我的？你走过去就看到你。说我画成这样子，我画成灰都认出我吗？凭感觉我就认出你啦，好不好？那再问一个问题，我这样比较漂亮，还是平常比较漂亮？我都很漂亮。对，说好啦，亡灵节快乐！亡灵节快乐！谢谢你们，谢谢你们。遇到第二次台湾的粉丝，玩得开心哦！好，你们也是，拜拜。我觉得你的鬼妆非常有气质，观众朋友，帮我评评理，她是不是这样比较漂亮？今天露露是想要连脖子一起画的。我跟露露画的这个女生呢，她是一位艺术家，所以她其实也不喜欢你给她一个 reference 照抄。就是他喜欢你，就是让他帮你创作，所以我会再把他的 IG 放在资讯栏。大家如果来娃哈哈有想要找他画的话呢，记得可以跟他用 IG 先预约，否则你可能会等蛮久的。我们画好了。买了一个紫色的花冠，我买了一个金色的。我觉得我们应该是目前娃哈哈的最美的2个鬼。我们没有在夸张哦，刚刚路上都跑来问他说在哪里画。对啊，我觉得是因为你的这个真的很漂亮。我没关系，不要眼线笔给我。对，但是我的这张脸是250，然后它的是500，就是要多了下面的。很细致，但我觉得非常值得。在亡灵节呢，也会看到很多像这样的沙画，这个也是为他们就是指引回家方向的路。在这天进到市区，你会发现整座城市比前几天更缤纷了。除了骷髅头、剪纸、万寿菊外，街上多了大大小小的祭坛，上面摆着逝者的照片，他们生前喜欢的食物、蜡烛、纸雕旗。没错，这就是可可夜总会那个照片没有被摆上、不能回人间的祭坛。而摊位与祭坛上也会常看到糖骷髅，小巧又缤纷，他们总是带着微笑被写上名字，代表着亡者不会被遗忘。再来，地面上常会出现彩色细致的沙画，用沙、花瓣、木屑与天然色料层层堆叠，有些描绘圣人与十字架，有些呈现动物与传统符号。它们的材质通常一吹就散，代表着短暂的美丽，也代表着虽然美丽会逝去，但记忆会留下。所以别忘了化妆、拍照、狂欢之余，一定要好好看看这个城市美丽的细节。被你找到了，这是谁呀？不难找吧？应该马上就看到了吧？非常好找，这个角度其实不错。顺便呢，帮毛弟打个广告。这次会遇到他，其实是因为他是来带团的。他现在已经来第2年了，就是每次都会带客人来化妆，然后帮你拍出好看的照片，就是带你可以不用脑袋的玩亡灵节。对，所以大家如果想要很无脑的玩亡灵节的话呢，也可以看看明年毛弟的团。明年会开吗？每年都开，每年都开。也有我就会上。OK。现在呢是差不多晚上6点半左右，然后我们现在正在等那个游行队伍，等一下会从这边。你戳到我的鼻孔。好啦，我们现在就来等，就是亡灵节最盛大的游行。对他们来说，亡灵世界是一场永不结束的嘉年华，而亡灵节的游行被称作 Compasa， 就是现实世界的版本，在欧哈卡大约会持续1周。我只能说，
这是我看过最精彩、色彩最缤纷的游行。这时候整座城市真的就是一座户外嘉年华的派对现场，处处都是 live band， 各种表演、舞蹈、笑声，整座城市弥漫着浓浓的快乐。而前面有提到，在 Kampasa 中，人们化成鬼怪并不是要模仿鬼，除了陪伴亡者，也是提醒着自己死亡并不可怕，它是循环的一部分，从未远离。也正因如此，生命才要用色彩去庆祝。的话，很推荐可以进来走一下，我觉得超级好玩。然后你会很像，你真的是一个大明星，全部人都在看你，多美好的一个节日，超漂亮。好多一对一对的哦。现在呢，应该算是来到最后一个行程，也是亡灵节最主要的一件事情。大家应该对那个可可游总会有印象，就是当地人会带着食物，然后来到就是家里的墓园，然后跟他们家的亡灵团聚，就带大家一起去看一下这个瓦哈卡最有名的一个墓园。哎，这个人有比你昨天来的时候少非常多，应该少蛮多的哈。对，毛弟昨天带了客人来，然后非常拥挤，就是这里走动的那种。在亡灵节的时候呢，像这边一个很漂亮的墓嘛，然后当地人是都会围绕在他们家的墓旁边，一起吃东西、聊天，然后弹吉他、唱歌，甚至是跳舞。我们看，放眼望过去，每一个墓都长得不一样。它其实是一个很缤纷，然后看起来很温馨的地方。像这个就是很经典的，它有放了万寿菊跟红色的花，然后还有很漂亮的摆饰，这个就很 colorful。然后后面也有这种彩色的旗帜。我呢，刚刚请了西文比较好的朋友去了解了一下状况，发现呢，我确实就是错过了最大的守灵夜。拍旅游影片那么久，我居然会犯这么初级的错误。我在网络上查资料的时候啊，是看到有人说10月31号守灵，有人说11月1号守灵，但刚刚一问之下才知道，原来是说他们每年主要的守灵夜是不太一样的，有时候是31号，有时候是1号。那我朋友去年来是刚好是1号遇到，是幸运。对，反正今年呢，就是刚好是10月31号，也就是我昨天在那边玩耍的日子，所以今天来呢，确实就只会看到就是比较像这样子空荡荡的墓园。对，伤心之余呢，也是顺便跟大家分享这个非常重要的资讯，就是你如果是专门来看亡灵节，跟我一样，一定要问清楚你们今年的守夜日是什么时候。对，不要像我一样自作聪明 ，OK。早安，大家！现在呢是我在瓦哈卡的最后一天早上。那昨天早上大家都有看到，我就是想要看墓园的守灵失败了，但我就是还是觉得我没有真的看到当地人在扫墓的样子，是一件很可惜的事情，所以我就决定在离开瓦哈卡前的一早来市区的墓地看一下。结果我发现，我好像意外的来到了一个非常 local 的一个时刻，然后呢，这边就开始有一些5颜6色的摊位，然后很多当地人呢，就是会带着花走进去。那就带大家来开箱一下白天版本的墓园咯。如果说晚间是一场墓园派对，盛大的表演，
那白天的墓园就是一场用花与回忆构成的晨间仪式。你会看到当地人替墓碑除草、拂去灰尘，重新刷上白色的石灰，放上鲜花，把空间布置得体面又明亮，像是在替许久未见的亲人整理床铺一样。这时候的墓园虽然没有点满蜡烛，但暖暖的阳光把万寿菊跟其他缤纷的鲜花照得闪闪发亮。人们会边整理边讲着往事，这时的墓园更像是一座温暖七彩的花园。我发现呢，其实当地人也会这样子看别人的墓，超可爱。这一座也太夸张了吧，因为我觉得到很多都已经真的是争奇斗艳，不稀奇，但是他们是直接把这座墓盖成一个教堂的样子，然后它的里面有各种 Katrina 的陪伴，各种布置。但我刚刚有在观察，这边的人好像不会因为你拍我们家的墓而不高兴，他们会觉得我布置的真好那种感觉，超级可爱。它里面还会放各种陪伴你的灵魂的东西吧。墓可以被布置成这样，真的很棒，你不觉得吗？就是好缤纷，好快乐哦，就完全不会有那种很可怕的感觉。趁现在没有音乐，顺便跟大家讲解一下，就是我们10月31号做的游行，做的事情其实是迎接那些亡灵回来。那其实真正他们跟亡灵团聚的日子呢，是11月1号跟2号。那1号呢，主要是来祭祀小朋友的亡灵，2号才是成人的亡灵。所以其实11月2号对很多当地人来说才是正式的日子，然后他们会从白天就一直在墓园就是待着，对，因为这一整天都是他们陪伴死去家人的时间，所以我好像也算是意外的看到了只有当地人会看到的景象。我觉得这次我来亡灵节很想要看到这个守灵的原因，并不是因为我觉得守灵这个画面很漂亮，我想要拍到，而是大部分的人对于亡灵节，或者是可能你会跟万圣节搞混，会觉得这就是一个 party 的日子。但我其实是很想要，就是也是借我的影片告诉大家说，亡灵节对他们来说真的是一个认认真真的在纪念自己的亲人的日子，只是他们纪念的方式非常的快乐，我就觉得好可惜，然后我就不想要让大家觉得就是这里是一个单纯来 party 的地方，所以我今天早上就决定说，看不到守夜没关系，那也许白天有不一样的画面。我现在走在这个公共的墓园里面，然后我觉得我的眼眶就是一直是呈现一个有点湿湿的状态。有一个当地人经过，然后就在那边放了一朵万寿菊，希望也能够指引你回来。我天哪！我现在突然在 emo， 我没有拍到那一幕，但是我没有想到大家是连不是自己亲人的亡灵都会这样关心包括你会看到有人为了陌生人放万寿菊，然后有人甚至是会把自己的亲人的墓布置得很漂亮之后呢，就坐在旁边就是默默的拭泪，想念这个人。然后也会看到 maybe 是2家人，他们的墓刚好就在隔壁，所以他们就各自坐在自己的家墓前，然后跟对方聊天，真的很温暖的景象。我真的蛮开心，今天在离开前就是有决定要踏入这个白天的墓地去看看，然后我觉得这个地方给人的感受是真的非常的温暖。好啦，我的影片呢就会在这个漂亮的墓园结束，等一下要搭2个小时后的巴士去其他地方。对，就是我很开心，我这次算是应该是除了守灵夜之外，有把整个亡灵节的全貌都拍出来了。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值得我们大家来认识的一个文化。然后你参加完之后，真的会对死亡有一个新的认识。最后做几个重点整理，如果你2026年想要来亡灵节的话，我觉得住宿至少要半年前订。那最好是你现在看到影片，你觉得有点心动，就马上订，因为这边的住宿真的是非常的抢手，尤其是市区。但我觉得住市区还是最好的，否则我这几天住在外面，真的觉得整天下来会很累，因为你没有办法中间回家休息。对，所以住宿一定要提早订。
然后一定要定在市中心。那再来就是呢，可以先预约你喜欢的化妆师，否则你当天可能会等很久。那再来一个，我觉得是最重要的，就是你可以先查好你想要去的墓园。那我会把这个墓园跟我昨天去的比较大型的墓园都贴在资讯栏。那查好你想去的那个墓园，它的守灵夜是哪一天，才不会像我这样子错过了。没错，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最后就是大家都知道的，喜欢影片的话，记得帮按一个喜欢，然后可以把影片分享给所有你想要一起来看亡灵节的朋友。然后我想问问看大家，就是有没有什么节庆，像是亡灵节或是泼水节那样子，就是非常非常有特色，然后只有在特定的国家才有，就是你很想认识的，然后可以留言告诉我，我会找机会来拍。我觉得真的是认识这些不同的文化，真的对我来说非常的有趣，然后我也很想要分享给大家。那最后就是记得要订阅、开铃铛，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的旅游影片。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喽，拜拜！再补充一个小东西，如果你是有在早上的时候来到墓园的话，我觉得蛮推荐可以来这边吃早餐的，因为我看到这边其实有很多很 local 的摊位，可以趁这个时间来享用一下当地的美食，而且这绝对是最 local 的那一种。来带大家开箱一下这边的一个主教好吃哦，好吃！请问可以采访你吗？可以。请问你大概死多久了？差不多30分钟，所以现在还有一半。超暗的，等一下怎么办？我失去光了。